西施，她是传说里中国的4大美女之首，直至今日也被当作美女的别称。但你知道吗？真实的西施却是春秋战国时期乃至中国历史上的第一个女间谍，牺牲美色完成了复国大业的女英雄。她的一生与3个男人有着说不清的纠葛，但却始终找不到相关的证据。直到2002年，江苏无锡发掘出的一座西施范蠡合葬墓中一段墓志铭的发现，为我们再现了那段历史。那么这座合葬墓究竟能否为他的一生写下定论呢？2002年年初，大部分中国人还沉浸在春节的喜庆氛围之中，但是在无锡境内京沪高速的修建场地中，工人们已经开始忙碌了。在附近的红山镇是这里较好的填土产地，当地遍布上百处土丘，每一处都是极佳的原料来源。这天，在挖掘机照常工作之后，负责装车的工人却发现了一些不一样的东西。在刚刚挖出的深坑里，竟然有一些模样规整的碎石。虽然挖到石头并不是什么稀罕事，但是眼前这些石片绝对不是天然产物，毕竟在它们上面还有着明显的勾画痕迹。毕竟已经进入21世纪，中国的工人们对于工地上出土文物这件事也都有了一定的认识。他们迅速停止了工作，把挖掘出的碎片送到了当地文物局，等待专业人员的鉴定。原本并没有太过于在意的专家们，仅仅是看到几块碎片之后，就被眼前文物所属的年代震惊了。其中较大的几片明显是一件瓷器，后来鉴定为一件帛钟，而剩下的陶器则是一眼就能看出年代特色。他们的工艺风格明显符合中国的春秋战国时期。要知道，年代如此久远的文物在考古工作中十分罕见，因此专家们立刻意识到了这次可能挖到宝了，马上跟随工人们来到了老虎墩发掘现场。只见此时的工地中已经又被好奇的工人们挖掘出了一大片的遗迹，只是不知是因为年代久远，还是工人们发掘时的方法问题。方圆近100平米的土地上铺满了破碎的瓷片，它们与先前送来的碎片有着相近的特征，全都是春秋时的文物。这让现场的专家又惊又喜，一个大胆的想法在他们脑中诞生。此地有上百个土丘，如今发掘出了一处疑似古墓的遗迹，是不是代表着附近这些土丘其实是一处庞大的墓葬群呢？翻阅史料查证，可以判断老虎墩所属范围正是春秋时期吴国领地。早在60、70年代，中国就已经出土了轰动世界的越王勾践剑，验证了古籍中对这位卧薪尝胆的帝王的记载。但是被他灭掉的吴王夫差，甚至吴国的遗迹却始终不见踪影。如今这里若是吴国贵族墓葬群，是不是代表着他们终于找到了这位曾与勾践齐名的君王墓地呢？不过毕竟京沪高速的修建也是中国的大项目，不能仅仅因为几个人的猜测就停下来进行考古工作。于是在层层上报之后，终于由中共中央做出决定，组建红山考古队发掘吴国墓葬群。首先被保护起来的正是已经挖掘出一些遗迹的老虎墩。这是一处有着明显吴越特点的古墓，也就是它不像后世大多古墓一样有着明显的建造规范。吴越古墓更像是民间墓葬一般，仅仅靠挖坑填土就建成一座土墩墓。随着挖掘工作的深入，考古队在附近的土丘中又发掘出了300多件古文物。在进行了更加科学的年代检测之后，得到了一个让专家们有些激动又有些疑惑的结果。据数据显示，这些文物的年代可以精确到公元前474年到公元前468年之间，足以证明他们正处于春秋时期。结合前面提到的地理位置因素，这让专家们对发掘到吴王墓有了更大的期盼。可疑惑的是，如果年代检测准确，
这片庞大的墓葬群正是在吴越大战时期修建出来的。以吴王当时的情况来讲，绝对没有可能一边打仗一边提前为自己造墓。那难不成勾践除了是一位足够隐忍的复仇者之外，还有着常人难见的善心？在灭掉自己的对手后，又为他们的贵族修建了这处庞大的墓地。显然，至少史料上并没有记载勾践做过这种善事，那就只有一个可能：专家们先前的判断有误。在将附近的土丘都进行了基础发掘之后，根据出土的文物，专家们提出了一个新的观点。从古代的地理位置上来说，吴国是更靠近当时的中原地区的，因此在丧葬方面也应该吸收了不少中原地区的特点，比如随葬品应当有大量的青铜器。但眼前发掘出的几百件文物，无一例外都是青瓷器，这绝不符合吴国的文化特点。而且随着发掘的深入，对于几处大墓的形制有了更加完整的认知。它们多呈长方形，其上或有覆斗。大型墓的底部用垫木，特大型墓中墓室用木板相隔，并有壁龛。这些特征全都不符合此前发掘出的吴国贵族墓，反而和一些越国墓的形制相同。那这里应当就是勾践灭吴之后为越国贵族修建的墓葬群。为了进一步验证自己的猜想，专家们将全部的注意力集中到了对其中一座大墓丘城墓的发掘中。丘城墓在眼前这篇土墩墓葬群中显得有些格格不入，因为它不是土墩结构，而是更接近当时的中原墓葬，整体呈中字形。而在对它进行发掘时，还得到了让专家更为意外的结果。这座古墓居然还是在5000多年前的良渚先民祭坛古迹上改建而成，因此它的位置也比周围的墓葬更高，规模更大。以它的规格来说，如果不是几十年前已经找到了越王墓，专家们就要认为这是越国的国君墓了。但也是因此，专家们对于这处墓葬主人的身份也有了疑惑。如果不是国君，当时又有谁可以享受这等规格的墓葬呢？这时一个传说被人想起，曾经有一位女子为越国灭吴做出了极大的牺牲，也贡献了不可替代的力量，那就是传说中的千古第一美人西施。但显然这里肯定不会是越王为西施建的墓。不过西施的情人范蠡却是明显符合这一身份地位的。就算除开美人计这一条不谈，范蠡也官居越国上将军之位，在灭吴战争中有着不可替代的作用。随后在丘城墓中一件文物的出土，让专家们对于此处是范蠡墓更加坚信。因为除了挖出的上千件青瓷，几件做工精妙的小工艺品体现出了墓主人不一样的身份特点。这件物品是一个玲珑球，也是中国工艺品中十分让人惊叹的一种。通常都是多层嵌套结构，只是这次发掘出来的只有一层。这个中空球体是由8条小蛇首尾衔接盘绕而成，在每条小蛇上面都有蓝色的琉璃釉，蛇神还用红彩作为底色，因此被专家命名为琉璃釉盘蛇玲珑球。从文物的角度来说，这绝对是国宝级的珍品。在越国文化中，蛇是十分重要的图腾，而且在制造它的年代，它有一个十分常见的用途，祭天。而范蠡本身在登堂入室之前就对道家颇有研究，因此在他的随葬品中发现一些法器也十分正常。所以无论是从国家文化角度来看，还是从主人身份上来看，这里都极有可能是范蠡墓。同时还发掘出了另一件造型颇为别致、令人脸红的青铜器，被专家们命名为铜祖。对于这件器物的造型，不同的专家有不同的说法。有人说，这证明了在古代中国，人们对于性方面的思想并非始终封建，也是有过开放的时代。有人说，这证明墓主身体有缺陷，所以才造此物陪葬。也有人说，
这或许是墓葬中女性的爱用之物，因此才一同葬下。不过它的真正用途并不是重点，只是给大家开开眼界就好。专家们的重心还是放在了墓主身份的探寻上，而真正坐实墓主身份的，则是终于在其中发现的文字记录。其中不仅写明了范蠡葬身于此，更是有一段让现场专家们深感狗血的八卦记载。在以往的部分古籍中，有记载范蠡认识西施之后，认为他虽然美貌有余，但才艺不足，难以直接担当蛊惑吴王的大任，因此将他先送到了勾践身边，学习各种宫廷礼仪，足足3年之久，而后才与勾践的妻女一同进献给夫差。但在这个墓中却有这样一段话：礼与诗前通，3年始达吴，以与而庭为制，诗不得不免。大意是说，之所以范蠡认识西施过了3年才进入吴国，不是因为他去学艺了，而是范蠡和他暗中相恋，才耗了这么久。而且两人甚至有了一个名叫与儿庭的孩子。范蠡为了让西施去做间谍，是以孩子作为人质，才逼得西施入吴。再联系到《越绝书》中的记载，清楚地写到吴国灭亡后，西施是复归范蠡，也就是说他是再度回到范蠡身边，似乎一切都变得合理了起来。两人就是为了大业不得不分开，在完成宏愿之后又归隐江湖，最终两人同葬于此。难道说这次真的让专家们挖出了千古大瓜，找到了传说中的西施范蠡合葬墓了吗？范蠡是中国春秋时期著名的谋士、商人，他总是在人生最高峰时急流勇退，在建立一番功绩之后，又挥一挥衣袖，不带走一片云彩。他的墓葬所在地此前一直是考古界的争议点。中国境内曾先后发现7处范蠡墓，但都是他一生漂泊所至之处，因各种原因留下的遗种。因为范蠡也只是他在越国当将军时的一个身份而已，在完成灭吴大业之后，他又化名吃夷子皮，成为了一位商人。他白手起家，赚来千金家产，但又散尽家财，重归平民身份。如此往复3次，仿佛赚钱只是他实现人生价值的一个附带结果，并非他真正的目的。在晚年，他又与西施泛舟五湖，最终定居陶村，改名陶朱公，就此不问世事，安享晚年。沉鱼落雁，闭月羞花，说的是中国古代有4大美女，她们的样貌可以让鱼儿忘记游水，让鸿雁忘记飞翔，让月亮不敢露面，让花朵羞于开放。这4人就是西施、王昭君、貂蝉和杨贵妃，而其中西施居首。一方面是因为她生得最早，也就有足够的时间让文人墨客去赞颂她的美貌；另一方面也与她颇具传奇色彩的一生有关。在史书的记载中，关于西施其实着墨不多。据记载，她是春秋时期的越国人，生于如今的诸暨市浣纱村，是当时有名的美女。这个村落甚至都是因她而得名，因为她就是个常去溪边洗纱的少女。至此，史书上几乎再难寻得关于她的只言片语，而她的美貌与传奇多是见于后世文人的诗歌里。其中最有名的传说与现存的中国国宝越王勾践剑有着不可分割的关系。这把宝剑因其在现代工业技术中也难以复原的做工，以及出土时的锋利程度，让诸多学甚至一度怀疑发掘出了现代制品。在群雄割据的年代，国家之间的吞并可以说是常态。越王勾践曾是继承大统之后不思进取的荒唐国君，但直到被吴王夫差灭国之后，才在狱中奋发图强，卧薪尝胆，终于实现复国宏愿，成为史书上的一代明君。卧薪尝胆的故事几乎只是勾践的王子复仇记，但是他的复国之路与范蠡有着不可分割的关系。而范蠡的传奇则是在各种传说中都有着西施的出现。在史籍记载中，勾践能复国灭吴，
范蠡可以说是最大的功臣。他虽出身楚国，但为了实现自己的政治抱负，毅然带好友文种入越。但勾践年轻气盛，最开始并未听从范蠡的建议，于吴国最为强盛之时举兵进攻，结果兵败被俘。即便如此，范蠡也并未抛弃勾践转投夫差，而是甘愿一同为奴，期间不断鼓励勾践，并安抚他等待时机。为了帮助勾践实现复国大业，他提出了多条针对夫差的计策，其中最有名的一条就是美人计。因为当时的夫差已经成为一方豪强，不再专心于政务，开始贪图其享乐。范蠡便向勾践谏言，可以进献美女金钱，让夫差沉溺于此，再趁机发展国力，以军心的强弱决一胜负。为此，他来到浣纱溪，寻找名为西施的浣纱女。如果按照各种野史以及这次发掘出的文字的说法，在这一路上，或许是西施的美貌让他一见钟情，又或是因为要从祝罗村回到勾践身边的路上，范蠡渐渐被这个姑娘吸引，他渐渐地不想那么快回到宫中，只想和西施能多相处一些时日。因此这条寻访美女之路一走就走了3年。在这期间，两人朝夕相处，甚至生下了一个儿子。可是聚散终有时，两人总要面见勾践的。或许是回宫之后，看到勾践卧薪尝胆的决心，又让范蠡回忆起了复国的重任。即便他与西施都心有不愿，但还是狠下心，用两人的孩子逼迫西施必须入吴。在被送到吴国之后，西施作为一名女间谍，果然不负众望，不仅吸引了夫差的注意力，甚至让他做出了诸多荒唐的举动。比如夫差专门为西施修建了一座春宵宫，只为了在那里与西施共度良宵。又为了能更好地观看西施的歌舞，修建了馆娃阁、领馆等诸多娱乐场所。西施虽容貌姣好，但有一个小问题，就是脚大。这在中国的封建思想中，属于女人致命的生理缺陷。但西施非但没有因此而受到歧视，反而发挥了这一特点，独创了响鸡舞。如果看描述的话，或许类似于今天的踢踏舞。这自然是裹脚缠足的女性无法表演的舞步，西施也因此受到了夫差的赏识，还特意给她盖了一处响鸡廊，就为了看她跳舞。就这样，夫差沉溺于西施的美色，无心朝政，逐渐昏庸，甚至错杀手夏军神武子虚。这时勾践又想兴兵复国，只是范蠡依然让他隐忍，认为时机未到。于是越国军民又专心于农业，为日后的战争积攒粮草。终于在夫差错误的战略下，越国面前出现了守备空虚的几座城池。范蠡终于告诉勾践时机已到，一步步带领越军蚕食吴国领土，最终实现灭吴大业。为了实现这一目标，范蠡足足等待了20年。可攻城之后，范蠡立刻辞官入仕。范蠡清楚自己和西施的使命已经完成，也十分清楚勾践的性格。即便自己和西施的功劳再大，但是留在勾践身边，也只会成为用完即弃的工具，绝对没有好下场。因此范蠡都没有等到论功行赏的时候，就立刻带着西施更名改姓去陶邑当商人了。临走前，范蠡还曾劝说过他的好友文种一同隐退，但文种不听，最终却被勾践赐死，可见范蠡的预感之正确。归隐之后，他又凭借强大的经商能力成为一方富豪。但即便后来齐王识破了范蠡的身份，前往邀约，范蠡也始终不敢再入朝为官。毕竟有勾践杀文种的事在前，也让范蠡对辅佐君王之事产生了忌惮。不论是从政还是经商，他也都曾做到了极致，因此他只想与西施同游五湖，不愿再多问世事了。最终或许是凭借自己的财富，范蠡给自己和西施修建了一处墓穴，在其中留下文字，记录了两人坎坷的爱情。不过以范蠡的聪明才智，这个合葬墓也许只是他用来迷惑勾践与齐王这些人，
而用的遗种。因为如今虽然发掘出了疑似范蠡西施合葬的墓穴，但却有一个关键问题，墓中没有尸骨。这种情况就有2种主要的可能性，一是衣冠冢，二是遗种。所以范蠡西施真的是葬在此处吗？连专家们也不敢下定论，因为就在后来，安徽也发掘了一座非常像2人的合葬墓。如前文所述，范蠡辞官后去了陶邑，而根据古籍上的记载，范蠡之所以选择此处，是因为陶邑居天下之中，也就是说四通八达，是个重要的交通枢纽。在古代交通不像如今这样发达的时候，在这种地方做生意自然是最好的选择。而从古代地图上来看，无锡红山虽也是较为发达的地区，但说它是天下的中心还是有些差距。但另一处墓葬的出现却十分符合这一特点，那就是安徽郭阳的范蠡西施墓。郭阳的东西北3个方向被当时的中原地区包围，而南面就是吴越之地。从地理位置上来说，既符合范蠡的选择，又方便他到达。另外在《战国策》中对于陶的位置也有记载，应当是在河南之南，正是郭阳所处范围。而在这里也确实找到了一处范蠡墓。可惜的是，或许是这里的发掘时间太早，又或者是当时的考古队伍不够专业。关于这里的发掘过程并没有详细的记录，如今我们能看到的只有一处发掘修缮过后的遗址，只是它也长期处于无人管理的状态。若不是为了探寻范蠡和西施的真正归处，即便是我也找不到这个地方。为了与前文的范蠡西施墓做出区分，这里称郭阳的范蠡墓为范蠡故堆。此处距离如今的郭阳县城15公里，位于西阳镇。之所以叫它故堆，就是因为从外形上看就是个大土堆，不过其上绿树层叠，旁边就有水流环绕，而这水也有名堂，名为西子河。没错，正是西施的别名那个西子。如果站到范蠡故堆的高处，可以看出这里东西北3方皆被西子河所围，颇有一种西施轻柔环抱范蠡的感觉。而故堆之上又生有众多的双叉树，仿佛2人同根连枝，更让人对范蠡与西施的爱情传说有了美好的想象。别看这里如今破败，但这是因为时光无情的摧残。根据此地的县志记载，曾经在这故堆之上建有庙宇，其中还有西施雕像。墓堆也有小山一般高大，其上松柏成林，远比今天看起来要壮观得多。之所以认为这里可能才是真正的范蠡墓，除了前面提到的地理位置原因，还有古时此地的命名和县志等为证。曾经这里有个范蠡村，又有西子河，而西阳镇古时也叫西陶镇，亦指西施陶公曾在此生活。但是这里也有个同样的问题，就是没有尸骨或是其他决定性的证据。其实关于范蠡西施墓的说法始终还没有定论，主要就是因为虽然史书对范蠡的记载较为详细，他的一生也颇为传奇，但关于西施的详细记载却很少。古代中国一直是重男轻女，或许这是记载少的一个原因。而且对于墓葬这种古迹，其中发掘出的文字记录虽然重要，但是始终没有找到墓主的尸骨，也就无法确认究竟是衣冠冢还是当地人根据一些传说修建的纪念物。不过不管是哪处合葬墓，都在从侧面印证西施牺牲自身，为了家国大业勇于牺牲的事迹，让人们对于这传闻中第一个女间谍的生平可以有更多的了解。之所以总是要把她和范蠡藏在一处，也是因为人们对于美女配英雄这种典型故事的喜好。其实一直以来，对于西施最终归属与结局，中国历来就有很多不同的说法。与范蠡一同归隐只是最为美好的一种，还有很多种结局。比如在吴国被灭后，西施因为是夫差的宠妃而被士兵逆杀，或是因为过于貌美遭到勾践夫人的嫉妒，将她沉于江中。
总之下场都十分凄惨。对于西施，我还是更愿意相信她是为了大业甘愿奉献的女英雄。即便这种牺牲带有强烈的时代与封建色彩，但反而更衬托出了她的伟大。毕竟在那样的时代，她牺牲的就是几乎与生命等同的事物。西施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不知道您对于她不同的结局有什么看法？又或是想要了解更多故事中的其他人物？留下您的想法，我们在以后的节目中再继续解密。眼见古今，与您下期再会。